现在刚好是下午的4点钟，长沙火车站车站上方这个钟表现在已经响起了铃声，它这个钟表好像是每到整点都会报时，现在4点钟正在响。哈喽小伙伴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湖南长沙，这里是长沙市的火车站，今天来到长沙火车站准备坐火车离开长沙了。我身后这里就是长沙火车站，在这里拍个照留个纪念。这边是一个喷泉广场，喷泉由海外侨胞彭立山先生捐建，1988年11月1日，长沙。我好几个月已经来过长沙，这次来长沙没有待几天，待2天，今天就准备离开了。现在是下午的4:05，我买的是下午的5点多的车票，现在准备进站，还有1个小时时间。再看一下长沙火车站，现在火车站前面这边城市的人不多啊，因为今天是周一，也没有多少旅客。后边还可以看到长沙的那座电信大楼，进来了，找一下我的列车 Z502， 16:20正在检票，我的是 K502， 17:10，第3候车室，前面这边是第3候车室，往那边去，这里是大厅。大厅正中间画了一幅山水画，准备过去候车。我买的是从长沙到四川成都的硬座，好像要坐17个小时，要坐一晚上。这块候车的人还挺多的，找一个位置坐一下，还有不到1个小时就检票了，坐这休息一下，再等一会儿就检票了，准备进站检票了。17:13开车，往成都的方向坐车的人还不少呀、看看这块全部都是这趟列车的。发现了前面有一个大哥拿着一把乐器，这个乐器是什么名字啊？从来没有见过。哇，前面这个通道里面全部都是人，这趟列车好多人呀、找一下我的那节车厢，第2节车厢在最前面，长沙站，长沙欢迎您。旁边这边也停了一列车，辆动车，找一下我的位置，14号，这边是64号，在最前面，看一下，12、14号。车已经到达重庆北站了，车厢里已经没有多少人了，人下了一大半了，剩零零散散这几个人了。终点站就到成都，最后一站
早上6点多的火车，看看外面，天还没有亮。现在已经到达成都地界，再有不到一个小时就到成都了。我已经在火车上坐了15-16个小时了，昨天下午5点多上的火车，到今天早上10点多到达成都西站。这还有一个火车图，在轨道上行驶，没有车身。马上就要到达成都西站，再有10分钟左右。电车就到，哪里到哪里的。到站了，成都西站。成都西站，准备出站。站台上只有这一列车，其他站台都是空的。准备抽站，前方还要检查健康码。前面做个核酸就可以抽站了，正式出来了。成都西站，突然发现我之前来过这里，就说这里还挺熟悉的。